大家好，我是陈宇桥。早前九号信号期间，港铁机场快线暂停，令到大批的旅客滞留机场等的士。结束外访回港的运输及物流局局长林世雄认为，当日如非必要留在室内是最安全，但是人流管理上有改善的空间。小犬集港，机场快线停驶近五个钟，过万个旅客滞留机场，的士站大排长龙，引起不满。It's a shame. It's a shame. 大风期间去了越南的运输及物流局局长林世雄结束外访回香港的时候说，当时已经指示同事去跟进，强调首要考虑旅客的安全，不过有改善的空间。最有效的方法是加强机场的人流管理，包括怎样尽快将台风和路面的交通消息尽快发放给他们，令到他们在客运大楼等候交通恢复的情况。机管局和民航处会优化这个机制，当台风来临的时候，根据整体考量适时启动个机制，调节个航班数量，一方面维持有序的航空交通，另一方面更加有效处理客运大楼入面的旅客的人流。机管局就说，当日有向机场的旅客广播最新的交通情况，亦都有在附近的酒店订个地方摆啲凳，俾有需要的旅客休息。日后呢方面会加强。我哋要揾更加多嘅地方咧，就等佢哋可以休息啦，准备一啲临时嘅一啲座椅，等佢哋坐啦。咁我哋咧亦都会咧去检讨咧，就我哋依家嗰个的士嗰个排队嘅嗰个方法。一方面咧就佢哋攞咗籌之后咧就可以咧就去到我哋机场其他地方可以休息一下又好。其实我哋机场咧就係有全香港公共地方最强嘅 WiFi， 大家可以用下手机啦。我哋有好好嘅餐厅啦、店铺啦，其实咧就打风几个钟就好快过㗎啦。对于有意见说可以在港铁的露天路段加盖，令到列车九号信号都可以行驶，林世雄就质疑部分架空路段的结构能不能够承受这个的额外重量，未必可取。无线电视记者陈间报道。研究航空政策的学者认为，调整航班升降来到舒缓机场滞留不可行。有立法会议员就质疑机管局有没有通知旅客有休息的地方。为免这个画面重现，损害香港的形象，调整航班升降减少入境旅客又是否可行呢？咁如果你在他已经起了飞，咁佢飞紧嚟香港，你突然间即系终止咗佢唔能够降落香港，你要佢转飞去其他机场，咁其实个难度好高嘅。咁即系包括系即系影响紧旅客嗰个行程啦，因为香港其实好多转机客嘅。你將佢飛咗去另一個機場，其實佢個轉機行程已經係受到影響。如果因為只係嗰個人流疏導，你要佢喺上空盤旋，咁其實因為你盤旋，譬如半個鐘、一個鐘，其實我諗首先影響緊即係嗰個飛機安全嘅問題啦。咁另外都其實對嗰件事未必係有一個咁明顯嘅幫助咯。有立法會議員批評政府嘅建議係斬腳趾避沙蟲。强调应该预备好车队，情况许可下出动接载旅客出市区。又质疑机管局话预备咗足够休息嘅地方。冇一个报道系讲到系话有分流到一啲客人咧系去到酒店嗰度休息，咁所以证明咧即使去做咗，但系咧证明都系我哋嗰啲旅客系唔知道，亦都系要安排一个应急嘅车队，譬如话的士咁样样，系提前已经倾好相关嘅保险同埋车资嘅安排咧，让到喺高峰球底下咧都可以如果系愿意系出去城市嘅时候，嗰啲旅客都系可以有一个安排。不过多个运输业工会认为，要的士、旅游巴和港铁在台风下工作是不负责任。有立法会议员就关注这个风季，天文台发出八号信号初时，大部分测风站平均的风速未录得强风程度的每小时41公里，担心若果太早悬挂，会令市民有错觉风力不大。咁我都留意到今次兩次嘅打風咧，都好多市民出街玩啊，出去即係睇戲食飯啊，打邊爐啊，即係等等娛樂消遣，即係好似放假咁樣。咁其實後尾咧，如果一轉咗九號風球咧，佢哋又冇車翻屋企。
不過他補充，理解天文台要預早發放預警，但需要解釋更多背後的考慮。無線電視記者彭榮熙報導。上個星期因為小犬集港而取消開放的灣仔海濱墟市，一連三日重開。有檔主說人流較中秋國慶期間少，預料生意少六成。同樣的音樂表演，相隔兩個星期未必有同樣的人流。熟食區在秋風送爽之下仍然是最多人，貪得意啊，就可以行下咯，享受一下行啊呢個樂趣咯 ，OK 嘅，係啊，咁啊上次熱鬧啲，今次啊靜咗少少咯。上一次錯過咗，所以今次第一次嚟，都幾特別啦。好似見到都有啲唔同嘅種類，不過見到都有啲台灣嘢食啊，或者頭先呢間咁樣有啲手工啤酒都幾特別咯。灣仔海濱墟市原定上個星期五重開，不過遇上風暴小犬而取消，今個星期五、六。日同埋下個星期五一連四日再開放，都係營業去到凌晨零時。有熟食檔主話：今次人流較中秋國慶長假期少，估計生意少六成以上。本來唔擔心嘅，本來今日係抱住好有希望嘅日子嚟嘅，咁但係係咯，而家見到係有少少擔心。比起嗰七日真係爭好遠啊嘛，因為係啊，你見五六點就已經係人流係比而家係多兩三倍以上，但係而家係真係少咗好多人。冇無人機表演，冇煙花，咁佢哋就可能嚟過就唔再嚟咯。有檔主就話：今次主辦機構調派更多嘅工人清潔，認為各項安排比上次初期好。無線電視記者陳金寶報導。香港迪士尼樂園擴建計劃最後一個園區下個月的20日落成開幕，有學者認為現時規模已具一定的競爭力，亦都有關注人士建議周邊原本用作擴建樂園的土地可以作房屋等用途。去到魔雪奇緣世界，同主人家艾莎同安娜見面，想重溫故事的經典場面，可以揀搭艇仔，或者是樂園新起的第三座過山車。這部新的過山車就是以雪橇為設計主題，所以座位上就是比較開揚，玩的時候就可以將亞德爾王國一覽無遺。這個是香港迪士尼樂園2016年公布新起的其中一個主題區，計劃裡面所有的項目亦都即將全部起好，鄰近的上海迪士尼、東京迪士尼海洋年底和明年相繼再有新園區。香港的樂園又夠不夠吸引力呢？都懷念了很多年，都是得這幾個。東京的樂園都大過香港很多，香港是屬於比較小的園區，玩得沒那麼盡興。香港迪士尼連續八年蝕錢，有學者說與其再起新的設施，應該做好軟件配套。就住依家嘅全球嘅經濟環境啦，同埋呢個旅客出遊嘅習慣咧，仲未係好穩定啊。咁所以咧呢段時間咧，我認為應該保守一啲。所以咧，可能就香港咧都會係需要一啲要同大灣區裏面唔同嘅城市咧變成可以吸引到一程多站。咁要迪士尼樂園咧，佢可以做到係即係譬如聯成一啲大灣區裏面其他嘅旅遊產業。做到一些捆綁式的一些產品去銷售。樂園隔離近60公頃的填海地原本預留擴建第二期，一直丟空，政府在2020年收回並且用作檢疫中心，正是研究未來的用途。有關注本地文化藝術發展的人士認為，這些土地應該另作發展。上海看上海就發展得很快，因為政府很配合嘛，咁同埋佢咧就周邊好多嘢嘅，就唔係淨係迪士尼，周邊有得新酒店啊，有創意產業園區啊，新劇場啊，咁係成個區咁去做嘅。一個另外全新嘅文旅係咩咧？係咪休閒度假村咧？跟住你旁邊就有啲房屋，等嗰啲人咧就地就業咧。佢認為政府引進投資者應該提供政策便利。無線電視記者吳雅軒報導。欢迎收看无线财经快讯，我是陈宇桥。美国股市表现反复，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升超过300点之后走势转弱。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报33670点，升39点。标准普尔500指数报4328点，跌21点。
投資者擔心一旦以色列向加沙發動地面戰，可能會引發地區局勢惡化，市場避險情緒升溫，美股受影響。道指早段向好，受惠於個別成分企業業績理想，指數初段升326點，其後走勢轉弱，曾經倒跌79點。主要股份類別個別發展，其中通訊服務股同科技股有較大沽壓，能源股同銀行股就有買盤。歐洲三個主要股市下跌，其中法國股市連跌第三日，跌至今個月5號以來最低，德國股市連跌第二日，英國股市由上個月22號以來最高回落。法國 CAC 指數跌101點，跌幅是 1.4%， 德國 DAX 指數跌238點，跌幅是大約 1.6%。投資銀行摩根大通上季營業收入和盈利都多過預期，淨利息收入創新高。摩根大通上季盈利较去年同期多35%，增至接近132亿美元，扣除特殊项目有每股盈利4.5美元，较市场预期多54美仙。营业收入增加21%，增至接近407亿美元，较预期多大约11亿美元。净利息收入增加30%，增至229亿美元，系历嚟最多，受惠于货币政策收紧以及收购第一共和银行的效益。信貸虧損撥備減少10%，下降到14亿美元。據報內地網約車公司滴滴出行計劃在香港上市。彭博引述消息報導，滴滴出行計劃在下年在本港上市。滴滴曾經在美國上市，但是只是一個星期就除牌，當時被內地網信辦批評嚴重違規收集使用個人信息。其後傳出滴滴希望轉到本港上市的消息，但解決內地監管問題，例如數據安全調查，是否能夠在本港上市的關鍵。美國財政部發言人表示，美國財政部長耶倫和人民銀行行長潘功勝進行了實質性和富有成果的會晤。雙方在出席國際貨幣基金組織及世界銀行會議期間會晤，討論國際金融架構和債務問題，亦都就宏觀經濟和和金發展交換意見，並且討論如何令到兩國的金融工作組開展實質性和富有成果的工作。多謝收看無線財經快訊，再會。大家好，我是陳宇橋。廉政公署拘捕20人，大部分涉嫌俄稱移居內地，申請提早領取強積金。消息指他們實際是持 BNO， 即是英國國民海外護照，移民英國。現在要提早在65歲之前拿強積金，只是限6個特殊情況，包括永久離港。申請人需要作法定的聲明，已經或者將會永久離港，並且提供已經獲准在香港以外地方住的證明。廉署回应传媒查询的时候说，早前接获投诉，说一个做保险代理的强积金中介人涉嫌收取每个供款人几千去到几万元的贿款，协助他们向强积金受托人公司俄称因为移居内地要永久离开香港，申请提早拿强积金，当中涉及用虚假法定声明、内地工作或者定居证明等的文件。行動裏面拘捕20人，包括那個保險代理，相信是犯罪集團的首腦。署方有持法庭的手令搜查多個被捕人的住所和辦公地點，全部人已經獲准保釋候查。據了解，除了保險代理，其餘被捕人士本身是持有 BNO， 也都是英國國民括弧海外護照，移民英國，部分人是回香港的期間被捕。几年前，英国政府容许持 BNO 的合资格港人去到英国生活一定年期之后，可以获永久居民身份，甚至系申请入籍英国。港府随后表明，唔再承认 BNO 是有效旅行证件和身份证明。
积金局之前就话，因为呢个原因 ，BNO 唔能够作为提早攞强积金嘅理据。翻查资料，过去两年合共有60,000+以永久离港为理由申请提早攞强积金嘅个案。无线电视记者陈嘉欣报道。警方侦破69宗骗案，拉咗33个人，最细净系得15岁，涉款超过700万。电话骗案无处不在。警方星期一起一连5日展开行动，成功侦破最少40宗猜猜我是谁嘅电话骗案。骗徒以长者为目标，假扮系佢哋嘅仔女，讹称被警方拘捕或者意外入院等，需要金钱应急或者要交出保释金，藉此骗财。受害人介乎60至93岁，共损失大约430万。警方拘捕10个人，包括无业人士和学生等，最小的是一个15岁的中四学生。涉案的集团是金字塔式的结构，由集团主脑负责，指示第二层的骨干成员招揽。集团会藉搵快钱作招来，经由网上的社交平台或者是不同的通讯软件，又或者是接触在娱乐场所留恋的人士，包括一些无业者又或者学生等等，以数百至数千元作为报酬，利诱他们成为第三层的骨干成员，负责就收取一些保释金。警方同时侦破29宗科技罪案和诈骗案，涉款280万，23人被捕。无线电视记者彭荣熙报道。流感仍然活跃，有专科医生说，市民若果同时感染新冠、流感和肺炎链球菌会相当危险，建议接种3种疫苗。夏季流感高峰期仍然未结束，最新的流感阳性比率由高位稍微回落。八月起已经有142人死亡，包括一个小朋友。另外有12宗儿童流感严重个案，近70%都没有打流感针。有专家早前警告，冬季可能遭受流感和新冠病毒夹击。有专科医生指出，亦都要提防病菌性疾病，例如是肺炎链球菌。当你有不同種類的細菌感染和病毒感染，的而且確是會令到你的免疫系統疲於奔命，骨髓未來得及去做足夠的血球細胞去幫我們去打仗。所以在這樣的情況下，我們自不然就很容易就打敗仗，去到一個地步，如果你未能夠有一個妥善的藥物治療，你可能會出現急性呼吸困迫症，繼而可能需要用到呼吸機。他說最有效是打齊3種疫苗，最好流感、新冠和肺炎鏈球菌疫苗各自分開14日打，減低可能出現的敏感反應程度。在立法會一個委員會上，有議員建議全民資助接種流感疫苗。如果啲診所自費接種流感針咧，你由300到500蚊，係咪可以根本全部所有有興趣打呢個流感針嘅人都資助呢個260蚊，提高一個誘因咁咧？我哋要強調嘅就係，我哋好多時對呢啲疫苗咧，考慮邊啲係屬於我哋資助，我哋考慮個風險高風險嘅，我哋會盡量去到資助佢。盧寵茂又話，正係考慮將流感列入污水檢測範圍。無線電視記者何萬君報導。有生物科技公司日前公布获发牌在本地制造针对癌症等的先进疗法制品。政府说相关牌照只是限生产作临床试验，并非临床治疗。卫生署说如果要用在临床治疗，必须先向有关当局申请更改现有牌照的条款，若确保符合安全、效能和标准，才获批准注册使用，否则即属违例，可能干犯刑事罪行。涉事的优基科技就表示，第一阶段是为其他认可机构生产 CAR-T 细胞作为临床测试，而其后计划会继续根据卫生署等相关指引。港大研究发现，中小学生运动的时数严重不足，提出增设基层学童运动消费券，鼓励多参加康体活动。疫情期間，中小學生不時轉上網課，減少感染新冠的風險，但同時犧牲了做運動機會，甚至建立不健康的習慣。
港大儿童及青少年科学系联同盈动香港体育基金等，过去一年用电子手带追踪超过500名5至17岁中小学生的运动时数，显示他们在上课日每日平均用 28.2 分钟进行中等至高强度运动量，比疫情期间增加9分钟，但对比世卫建议的60分钟，达标的学童不够一成。大体上我们看到一个非常不理想的状况，我们看到就算在复课一年之后，我们的追踪性科学研究显示香港的学童他的体能活动量不足够的问题仍然是非常严峻的。我哋應該咧係開設多啲嘅體育課堂俾學生嘅。我哋講緊點樣善用小息啦、午飯啦、課後嘅時間啦，將體育活動咧都融入去校園生活入邊嘅。港大亦都建議政府增設基層兒童運動消費券，資助學童喺體育相關支出，包括參加康體課堂同購買裝備等，鼓勵多啲做運動。無線電視記者何思儀報導。17岁中学生曾宪哲失踪7日被找回，消防透露曾经经过发现曾宪哲的位置两次，最终才找到他。学生曾宪哲被救出来的一刻全城松一口气，连日行动警方、消防、民安队和飞行服务队一共出动大约800多人，除了消防，警方说都有出动无人机搜寻，并播放曾宪哲喜欢的歌曲，据了解是校歌。家人亦都提供了Matthew 佢好中意聽嘅音樂，咁但係我哋有一個信念嘅，就係我哋希望如果佢仍然係努力去生存緊嘅時候，佢唔好去放棄，亦都我哋希望帶一個希望俾佢。曾宪哲最後露面嘅地方曾經一度有變，警方話靠嘅係超級電腦收集搜索範圍，之後多個部門上馬鞍山郊野公園搜索。Matthew 嘅爹哋咧，咁就好希望咧。就同我哋一同上山去參與呢個搜救嘅行動，但係咧，即係由於當時嗰個環境咧就相當之惡劣，我都好感受到阿 Matthew 爸爸當時嗰種焦急，我都係用翻呢個心情同翻 Matthew 爸爸講，將呢一個任務交俾我哋，我哋上山就 OK 噶啦。消防話地圖中嘅紅點係揾到曾宪哲嘅位置。周围有颜色的线就是搜索过的地方，原来他们曾经两次经过曾宪哲的位置。如果是一些灌木丛或者一些比较长的草，其实这么近的范围，如果他睡在那里，我走过我都未必会见到他，除非我真的完全拨开那一带的植物。我们很多时候有些路线是要重复地走。至于搜救期间，不少民间人士或者组织也都用无人机协助搜索，消防处呼吁市民小心，如果撞到飞行服务队的直升机就很危险。对于有网上传言说曾宪哲失踪之前曾经和其他人进入郊野公园，警方强调案件经过调查没有刑事成分，希望市民不要猜测。无线电视记者陈金报报道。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长王毅和访华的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利会面，两个人又共同主持中欧高级别战略对话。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长王毅下午在北京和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利会面，两人又共同主持中欧高级别战略对话。王毅说中方高度重视对欧关系，是欧盟为多极世界中重要和独立的一极，中欧关系不受第三方影响和干扰。博雷利说双方可以加强协调配合，推动改革世界贸易组织，避免世界分裂为两个阵营，这样不符合任何一方的利益。博雷利同日在北京大学发表演说，提到欧盟对华去风险，要求中方纠正经济贸易不平衡，否则去风险有需要加快。但他同时形容欧盟同中国是互相依赖的关系，希望减少当中的冲突，重申中欧比之前任何一段时间都更需要相互合作。博雷利抵达中国之后，曾经在社交网站发文说欧中都不能够忽视对方的市场，而他今次的访华行程亦都被视为为稍后举行的中欧峰会铺路。欧盟去年对华贸易赤字录得近4000亿欧元，被外界视为中欧关系的主要障碍。欧盟近期就接连向中国商品出手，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早前宣布将会对中国电动车展开反补贴调查，中方谴责是保护主义措施。
金融時報亦都報導，歐盟計劃今個月對中國鋼鐵企業展開反補貼調查，被商務部批評做法擾亂國際貿易秩序。博雷利星期四抵达上海，会见商界人士，又同学者讨论中欧和中美关系等问题，预计他一连三日的访华行程。澳洲一间酒吧每逢星期二就会变身为语言教室，为学习外语的人提供互动交流的机会。这间在澳洲坎培拉开业六年的酒吧，吧台上摆放的不只是酒杯，还有语言书籍。想練習外語，只需要將那個語言的國旗貼紙貼在件衫的當眼處，就可以找到人和你對話。多數參加者至少可以用三種語言溝通，留學生和新移民亦都經常來練習英語。多年來酒吧促成很多友誼，甚至異族婚姻。有學生說是老師介紹他來這裡。歡迎參加語言交換。酒吧創辦人懷特說，他在初學法文的時候找不到人跟他練習，於是萌生將酒吧變成外語俱樂部的念頭。現在他已經在這裡學識了講西班牙文和阿拉伯文。有語言學教授說，對於外語學習者在課室以外的場合練習對話，無需擔心表達上的不完美，學起來更加得心應手。無線電視記者陳慧珊報道。